看人家这个尾灯设计的，这边盖板一拿，这边有2个螺丝，一拆就拿掉。来，这边手一扶着，这边一拍，哎，出来了。再来看看我们自己人的尾灯。设计师，你设计车的时候是不是不带脑子啊？这破车设计的他妈不考虑维修。你拆后保，这里边有一颗螺丝，要拆尾灯。你尾灯螺丝在里边，要扒开这个板，这个板到前面全部都要扒掉。这里要拆，这里也要拆，这下边也要拆，这里也要拆。现在扒开的这一点，他妈这全是焊死的。你座椅拆掉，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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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拆掉，拆到前面，然后这个安全带还要拆掉。螺丝在安全带后头，这就是所谓的自己人吗？修个尾灯要先拆半辆车，明明拆2颗螺丝就能搞定的，非要老百姓搞这么复杂。在外面修你起诉修理工，在 4S 店修工时费我们怎么吃得消？只想着自己多赚点，一点不为你们的车主考虑。我们只是穷，但不是傻。